大家好，我是小徐，今天我又过来看望狗妈妈了。就是前天那个阿姨看了一下她的孩子，结果狗妈妈连夜就是叼着她的11个孩子，把11个孩子都给藏起来了，藏到了这个木方下面。今天过来呢，就是把这个木方搬出来，把她的11个孩子都给她拿出来，因为这个木方很危险，如果塌了的话，就把小奶狗都给压死了。它一共是11只小奶狗，现在狗妈妈跟小奶狗都在这个木方下面，太不好抓了。它就像当时的吉祥一样，吉祥带着他的4个孩子，我也是抓了4、5天才抓到。然后这个狗妈妈又经常被人打，所以它的警惕性很高，再加上别人害怕别人伤害它的孩子，所以就把它的孩子都给藏了起来了，就藏在了这个木方子下面。一会儿我把这些木方子都给它搬出来，先把它孩子拿出来，拿出它的孩子，看看它狗妈妈跟不跟着我们走。如果跟我们走的话就好办了。我现在开始搬木方，搬开木方给大家看一下。现在还没下雨，昨晚挺好的。它从哪来的这么多木方啊？不知道，总是有的人喜欢捡这个东西。这狗会不会一下又吓跑了？大狗肯定会跑。那还有2个狗不知道到哪去了。其实那个皮皮说呀，那个奶狗的妈妈呀，并不是奶狗的妈妈把它装进来的，是另外生它的妈妈的妈妈。大狗给它装。大狗跟它装进来的。合着我。这个真正的奶狗的妈妈，她都吓傻了，不敢那个弄进来。合着我害怕搬了一下它，把小狗给压到。你把锤子给我。锤子给你。对。这样搬还真不好搬。我特地带锤子来了，我袖套也给带着。我就搬吧，我就照那一会儿。我钳子、起子都带来了，我特地这个慢慢的我会做。那个皮皮马上过来。搬人家这个不会说吧？反正你到时候他要说再跟他还原，又不要他的东西，是吧？这个搬了可不好还原。就往那一堆。小心手，上面都是钉子。我压着他。我就是怕压着它。一下垮下去了，不会吧？我就让它压到小狗。不会垮下去哦，要一点点的。从这边搬，因为狗在这边呢。它吓死，它可以在里面吓死。我跟皮皮说。它这个木头太多了，还真不好搬呀。肯定啦，所以我锤子都拿来了。这么多木头。那你够搬得出汗，那说不了，要出汗的。要轮胎也是要放的地方都没有。不知道啊。要下雨。这几天没有雨吧？情人节啊，应该有雨吧。今天算好的，昨天也算好的。11个满了。出去了吧？11个了，里面不会再多吧？我出去了。你出来。狗妈妈呢？狗妈妈跑到前面去了，不知道哪里去了。哎呀，好有意思哦！哎呦，还在爬哟！哎呀！哎呀，还蛮好的。哎呦呦呦！哎呦，好酷哦！哎呀呀！
喂。好玩的，我从来没看见那种小奶狗。哎呦，完了。慢慢一框。哎呀，这是你的功劳。你看你的身上啊，全都灰的，还有头发，哎呦，全都是灰。哎呀，这一筐挺多的哈。哎呀，这位呢？这应该你时间久了，它快叫了，它又睁眼睛了。你这回去要洗澡吧？我没洗澡的地方，没洗澡地方啊？狗妈妈呢？能抓到吗？能不能把它撇进去？看这11个小家伙，每个都肉嘟嘟的，抓到柴火里面，柴太多了，搬不出来。我只能说是人跳到那个柴火里面，然后从那个柴火里面抓出来，都给它抓出来了。狗妈妈又跑了，又不知道跑哪边去了。哎呀，11个小宝，11宝，马上我就给你们一个家。等我把你们妈妈叫过来以后，我就给你们一个家，好不好？那么小个妈妈生了这么大，11只狗，真的是不容易啊，太伟大了，这是狗妈妈。然后我现在去抓狗妈妈，抓到狗妈妈再跟你们说。狗妈妈还是一如既往的见到人就跑了。今天从那个废柴下面把他的11个孩子给拿出来了，害怕那个柴塌方把他的宝宝给压死，又拿到放到了他原来的地方。你抱着他的孩子往前走，那个狗妈妈也不会跟着你走，就是躲在一个地方看着你。今天应该是偷不走了，那天就是这个姐姐过来，这个门没有挡死，然后狗狗就跑了。你找了吗，姐？你看你要找了，它看你了。你往那边一走，你看它站起来了。这个姐的话，今天过来就是跟我也是抓了一下午，没有抓到，太难抓了。这11个小家伙快睁眼睛了。今天跟我弟过来又抓了一下午，没有抓到。明天我弟就要回学校了。这个是门，那天晚上没有挡这个门，所以狗妈妈就把那个孩子都从这个门上面给叼出去了。现在真的是没办法了，今天过来喂它嘛，给它带一些火腿肠。它有人的时候不吃，没有人的时候就偷偷的吃了，带着火腿肠跟狗聊。有人的时候一只狗都不会过来吃，人走完以后它就自己偷偷跑过来吃了。我带你们去看看狗妈妈，它躲在远处偷偷的望着，就是不让人过去抓它。一会儿木方我给你们摞上去吧。行，一会儿我看完它，我就把它那个木方给你们摞上去。行，我把它搞过去。来看着它。把那个先给你摞上去。就是你要把这几个大狗子去做。大狗捉不到。对，搞网子也不行，它跑得太快了。看，狗妈妈在那躲着呢，站在远处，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到，坐在那个地方看着自己的孩子。受的伤害太大了，他心里面的阴影抹不去，今天也就只能这样了，慢慢接近吧，一步一步来。看到狗妈妈了吗？大家，它在那趴着呢。如果大家有什么好的办法的话，也可以给小徐提出来。至于用药的话，肯定是不行，因为那几个小狗太小了。用药的话，那几个小狗一个都活不了，都得毒死，所以药是肯定不能用的。目前为止，他们在这里还是比较安全一点的。那个姐的话，她是经常过来喂它们，但是狗看到它以后，现在也是跑的那种，害怕，头疼啊。今天就先回去了。然后明天再想办法。
明天我还得去山上的基地，山上的基地房子盖好，明天要铺屋顶，所以让我必须过去看一下。明天我得过去看一下。今天把人家这的柴房，就是那个木材都给搬下来，那个奶奶让我给人家搬回去住，一会儿我再把人家那个木材给搬回去。没有办法了，小徐真的是尽力了，大家别怪小徐。看看他们住这个地方，你们看他住那个地方，最害怕的就是狗妈妈就是受刺激，一受刺激就完了，很难抓到。其实救流浪狗并不是大家想的那么容易啊！你过去，你想救它就把它救下来了，需要经历很多很多。一只流浪狗，如果是被人伤害过的，你至少得10天、半个月你才能把它带回家，而不是说咱们一上手你就能把它接回去。然后大家也别着急，因为最近我也知道很多哥哥姐姐都担心着这些狗狗，都跟小徐一样着急。其实再怎么着急，也是小徐比你们着急，因为我每天看着他们。咱们哥哥姐姐们只是在视频中能见到他们，但是我就不一样了，我每天亲眼能看到他们，所以我看到他们以后更心痛。住在这个地方，也许哪一天他们就去了王星球了，被人给打的，所以我比大家更着急。最担心的就是我真的很想他第一时间就把他抓回去，但是我没办法。然后希望大家也能够理解。看到这条视频呢，哎，过来了，狗妈妈，过来了，姐，看，过来了，在那偷偷瞧我呢。老弟，过来，他要回去了，应该。狗妈妈害怕，还是我们就先走了，因为孩子也没有吃奶他的。我希望大家看到这条视频呢，能给小徐留下一个免费的赞。如果你们有什么好的办法的话，可以给小徐提出来。谢谢大家。